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张启腾。现在社会人手一只手机，民众大都会用 LINE 互传讯息，因此龟山区长庚里里长林俊元设计的 LINE 机器人，只要加入群组就可以看到不同分类的讯息，也能查询龟山大小事，让民众减少繁琐的查询程序。随着资讯快速流通，大量的讯息来自四面八方。有感于此，龟山区长庚里里长林俊元利用 LINE 设立了 LINE 龟山 LINE 生活的群组，将各式各样不同的讯息分类，让民众减少繁琐的查询程序。想要做 LINE 龟山 LINE 生活的动机其实很简单，因为现在目前 LINE A 已经都完全改版了。在三年前有经营 LINE A， 那在社区经营的话呢，目前有3000多人在社区里面使用，而且使用的非常的频繁，所以呢，我觉得呢，要让所有龟山人能够更方便的使用这些东西的话，所以我就透过关系，所以就想说把它做成一个 LINE Bar， 就是 LINE 机器人。点开手机页面上可以看到多个选单，从医疗资讯到天气预报，各种与民众息息相关的讯息都找得到。而该群组设立不到一个月，里长也谈到在建制过程中所遇到的问题以及民众的反馈。因为我自己美工能力太差，所以其实美编其实还需要再更多的加强，这个部分会在之后有时间的话再去做慢慢的更新改版。接下来的方向其实想要再透过商家，那透过这个平台呢，我希望建立这个平台，让商家及消费者能够做一个更强的连结。那这个连结呢，让彼此之间呢，透过这个平台，那商家也能够透过让利的方式，让在地的人在地有更多的消费。由于该系统是 LINE 机器人，因此版主与使用者并无法在这个系统进行交流，因此里长也特别设置一个脸书粉丝专页，借由搜集更多使用者的使用感受，进而加以改进，让这套查询系统可以更加完善与便民。记者尤佳瑜桃园报道。都市快速发展，土地规划显得格外的重要。高明里里长吕俊安发挥巧思，利用集会所顶楼的闲置空间规划成空中菜园，并配合里内的公餐，让资源循环利用。看似平凡无奇的活动中心，走到顶楼后才会发现别有风情。这是高明里里长吕俊安的小巧思，将闲置空间规划为景观菜园，并分为三个阶段去执行，配合里内的共餐，让资源循环利用。顶楼的花园菜园是规划为三期啊，参加我们那个邻里低碳社区啊，争取经费回来营建哦。我们目前已经有做两期了哈。第一期就是我们的白铁花架，第二期就是做我们的那个浴缸那个菜圃跟花圃也有一些园艺造景的。我们第三期也在规划中，预计来做那个我们的生态池和一些回收的玩偶。为了让该场域在将来可以作为小朋友参观的地方，里长运用了许多环保的概念，像是用铁汤匙制成独角仙，还有排气管做的白露丝，其中还有脚踏车灌溉系统，有趣又环保。我们里面有一个志工他专门做这个吸工的，对这方面蛮有钻研的，建制这个我们的水泵谱可以分期来灌溉我们的菜圃、花圃。他也预留了很多管子因为只要有体力都可以灌溉的蛮完善的了。由于活动中心没有电梯，对于长辈想要到空中花园走走似乎有点麻烦，因此里长也希望未来能增设电梯，并将第三期的规划尽速完成，为高明社区新增一个休憩场所与亮点。记者尤佳瑜桃园报道。位在八德区的陆光里，长时间致力于环境的绿美化，连续4年获得环保局评鉴优等奖。为了将环保的理念落实在民众生活中，透过不要的柜子打造交易平台，让资源可以重复利用，而每一样物品也能重新找到新主人。一群人站在柜子前互相讨论，仔细一瞧会发现这是一个展示柜，里头放着各式各样的物品。陆光里长表示，随着环保意识提升，希望透过这个交易平台，让每一样物品都可以重新找到新主人。11个眷村聚集在这边，那眷村的婆婆妈妈呢，都很节省，
啊，都是惜物爱物。那我们就创作一个利用社区活动中心，就是展柜了。那那个展柜就是平常没有用的展柜，很少在用的使用的展柜，我们把它做一个交易平台，就是说社区住户家里面用不到的东西，但是这个又可以用，你要丢掉又觉得很可惜，在家里面又占位置，把这些东西拿出来放在展柜里面。正当大家互相讨论时，就有民众拿着家中透明塑胶杯前来放置。而为了完善整个交易平台，柜子上都贴有分类标签，只要民众有需要都可以免费拿取。也有李明表示，有些东西太热门，经常晚别人一步。厨房的用具很多，有那个盘子，还有锅子，超多的。然后第二天我来看，人家都拿光。那我今天有看到我喜欢的，我也要拿回一些回去。我今天有看到弹珠，还有这个伸缩棒，要给我孙子玩。这个平台是非常好的，我们里长一个很好的构想，把社区里面他们家里用不到的东西拿到这边来，然后有需要的人就带回去啊，一个爱护地球也保护我们的环境。今天啦，就是把家里面小朋友用不到的一些杯子啊，什么东西还蛮新的，也干干净净的。就带过来跟大家分享。八德区陆光里致力于环境的绿美化，更厉害的是连续四年都拿到环保局评鉴优等奖。不只将废弃物拿来美化环境，里长更将环保的理念落实在民众的生活中，透过这样的交易平台让资源可以重复被利用。记者尤佳瑜桃园报道。生老病死是人生的必经过程。桃园市的社会企业第三人生科技有限公司，希望把年轻人的活力与银发族的人生经验相结合，丰富长辈们退休后的第三人生。生老病死是人生的必经过程，但很少人关注到老这件事的冲击与影响。桃园市的社会企业第三人生科技有限公司主旨要把年轻人的活力跟银发族的人生经验结合，丰富长辈们的退休后的第三人生。长辈们他们很希望有一个价值感存在在他们的第三人生退休后的生活里面，不然对退休前我们每天为了工作而努力，可是结束之后好像突然不知道我存在这个社会上面的意义是什么。其实每一个长辈他们都有很多的东西，很多的故事，很多的经历可以跟大家做分享。那只是他们需要一个人一个推手把他们往前推。第三人生推出手机应用跟摄影两大主题课程，跟坊间关怀据点的基础使用课程完全不一样，是带长辈跟上年轻人的流行，同时也鼓励银发族举办摄影展，让退休生活多了不一样的价值。我们的手机课程里面，我们会结合很多年轻的元素，比如说带长辈去做服装穿搭的 model 拍照，然后教他们怎么拍网美照。然后大家一般人会教，怎么使用 Line 啊，怎么使用Facebook 这些，对。可是我们教的是怎么做 Line 贴图。其实他们很常，我常上课，然后会有长辈跟我讲说，我回去问我家的儿子女儿，他们都说啊，你不会用，你就卖乱用。对，然后常会把手机用坏这样子，对，所以可是，应该说在外面就只有我们会把这些更新年轻人在玩的东西交给他们。邱亚达与陈冠佑想做第三人生，其实与原生家庭有关。他们表示，衰老并不可怕，可怕的是不懂得如何跟老相处。最一开始是回归到我们本身的家庭状况，对，像我爸是56岁生我，所以他。我懂事起来就看到他衰老的过程，比别人更早去接触到老这件事情。大学的时候刚好在医疗用品店打工，在打工过程中我看到医院很多长辈的状况，或是生老病死的死的那个瞬间。在出了社会以后，就跟亚达希望可以开始渐渐去改变，让长辈能在退休之后就开始提早的预防老这件事情，不要等到真的卧床了才去知道该怎么去照顾他们，不要等到开始有需要去医院了，才有需要去了解老是什么。第三人生开设了很多趣味银发课程，今年预计还要推出银发网红培训、银发乐活平台等新服务。有兴趣的长辈们可以上粉专查询，现在每周都会在龟山开课。记者赖伟一桃园报道。高龄93岁的李良曾经参与各大书法比赛，对于画作也很在行。
他从民国77年开始免费教学，创立了龙门书法协会，至今已经超过了30年的时间。梁老师希望能够透过自己的专长，继续发扬中华文化。走进书画家里，梁老师的家中会发现有满满的奖状以及书法作品。虽然当初离乡背井来到台湾，在各地征战，但这些对于热爱书法的李梁老师而言丝毫不受影响，并在退伍后从民国77年开始创立龙门书法协会，传承中华文化。我这因为77年退，把所有的工资都出了，都没住了，就坐在家里没事事。啊，就是无聊，干就无聊。我来往云南那里还有这笔，有这笔，那这那我们开始写，就写。哎，开始写，我还可以写呀，还可以写。就小孩子在这里玩，我教他们，你来你们来写，我教你写字。是说自己在家里那时候退伍下来，工作做没有做，而且自己他本来就有一点功夫在里面呐，啊。啊，他就在这里写，哎，你在隔壁邻居啊，学生什么都看他在写，他说看得不错啦，就学生学校，就学生全部都过来这边写。拿起毛笔，低着头认真的挥毫，瑞发里里长都称李梁为国宝级老师。现已高龄93岁的李梁曾经参与各大的书法比赛，对于画作也很在行，像是墙面上就挂着一幅年轻时的自画像。里长安兆荣表示，未来瑞发市民活动中心启用后，会展示李梁老师的作品，延续文化。我们的老师也将在我们的瑞发里活动中心启用之前，在我们的书法大师再来布置我们的一个活动中心，借由我们的老师在我们的瑞发里的教学，希望大家看到这一则的时候，可以跟我们的李梁老师来学习他的宝墨，他的书法。李梁老师从民国77年开始免费教学，至今已经超过30年的时间。从他坚定的眼神就可以看出对书法的喜爱。李梁老师也表示，希望透过自己的专长，能够带给社区民众书法的认知，继续发扬中华文化。记者尤佳瑜桃园报道。过去的一年，因为疫情的关系，打乱了我们的生活。还好有你有我，共同守护这个家园。未来的一年，我们必须要更肩并肩、手牵手、心连心，努力共同生活。在议会持续监督市政，在地方继续争取建设与经费。我是桃园市议员郑楚芳，祝福您新的一年新年快乐。这是年轻活力的桃园。这是繁荣进步的桃园。这是热闹丰收的桃园。活力之都希望桃园，因为有你的参与，桃园越来越好。